热炒店秀搞菜。是的，不呛不辣不上桌。以前我们每集呢就推一道这个招牌菜，今天一口气要推出2道。为什么？第一道呢叫做这个鱼头豆腐，好，第二道呢叫做菠菜豆腐。那为什么要推2道呢？对呀。 这2道很妙哦，那个鱼头豆腐，那鱼头呢含有这个维生素 D，那豆腐含有钙质，钙质加维生素 D 那是天生绝配哦，因为维生素 D 可以帮助钙质的吸收。哦，哇，你突然间变得好有学问哦。好说好说。然后菠菜豆腐就不一样了哦，因为菠菜就很多草酸。那豆腐含钙，对不对？那草酸加钙，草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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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钙结石，那是会要人命的。哦，对，所以这个意思是一道菜是绝配，一道菜就是好像不那么配。就一样是豆腐，可是配到不同的东西哈，配到鱼头跟配到菠菜，那会产生截然不同的结果。其实这2道菜呢，很符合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。我们这个主题呢，就是说婚前到底该不该同居？有些人会想说，对呀。 婚前应该要同居，要这样子更深入了解对方。有些人说不行不行不行，结婚前不要同居，这样子就没有这个美感了，没有结婚的意义了。你赞成同居那一种的吗？啊，我现在也不好说。以前我是没有同居过，但是我自己是过来人嘛，因为毕竟我姐姐已经结婚15年了嘛。那这个结了婚之后呢，我就觉得说好像同居也是有一点道理的，所以我现在还在2难中间。我一路走来，我从初恋女友开始就是同居的关系。哦，我每一任都是同居。所以你赞成同居？我蛮赞成的啊，因为这个同居其实就是另外一种试婚呐。是啦。啊，就是你会了解他的种种的一切。就像买车之前要先试一试。要试车。试车。对对对。买房子也要先试住一下。对，有可以这样子吗？鞋子都要试穿了，对不对 ？That's true。玉林哥讲这个是有智慧的，因为婚姻就像一双鞋，穿在每个人的脚上的感觉都不一样。有一些看起来很漂亮，可痛的要死。没想到意外让你创造一句金句：婚姻就像一双鞋。是，每个人穿起来都不一样。就像人生就像一盒巧克力一样。Yes, life is a box. You never know what you are gonna get。是。阿甘怎么一直出来？那 before 我们 get 什么样的婚姻呢？我们要先来问问我们的来宾。我们今天要讨论同居这个结婚前同居到底好不好？对对对，赞成还是反对啦？我们欢迎来宾们。来3位哈，然后我们这边不得了了哈，这个刚好泾渭分明啊，这边是反对同居的，这边是赞成同居。大雅跟 Junior 是赞成的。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。我们今天准备了一个大板子，这个板子就是要告诉我们就是分类了同居的有哪一些优点，同居呢有哪一些缺点。我们先来看看同居的优点。同居优点第1条，深入了解对方。来，你也是同居吗？对，我们在一起没多久就住在一起。其实应该说，我历任男朋友都是在一起就住在一起，我就会选择住在一起。那我觉得住在一起是很快的了解，包括他的生活习惯，包括他的健康状况，这都很重要。比如生活习惯，像我就是比较没有办法忍受男生不爱干净。你不用很爱干净，可是至少你衣服会知道，衣服住的地方就叫衣柜，不是地上那一坨衣服山。是。然后包括洗衣服，像我之前有一个男朋友，就因为这样子跟他吵架。他就是那一天我就出门前我就跟他说，衣服我都已经放在洗衣机里面，洗衣精也倒好了，但是因为我现在比较早出门，所以你等一下要出去的时候，你帮我按洗衣服，然后我回来的时候差不多就可以晾了，我都算好的。就是按那个按钮。对，然后后来我回来的时候，我就去洗衣机一打开，我傻眼，里面有袜子，有我的内衣裤，然后有他的脏衣服，全部丢下去。他怎么没有分类呀？不是，其实我都弄好了，我就跟他说，你就只要按按钮就好。是。然后他就想说要洗衣服，那我的袜子也一起洗一洗，他就把他的袜子全部都丢进去，就节省嘛，一次多洗一点。对，但女生的内衣裤是不能跟袜子一起洗，因为袜子是外物啊。对，内衣是贴身的衣服，对，袜子也蛮贴身的啊。他在写作不一样。你们内衣贴在胸上，我们袜子贴在脚上，有什么差别？主要是内裤，不是内衣的问题。因为你的袜子，可能你脱掉鞋子，你会在地上走啊。对，那个袜子就会有很多细菌。不是啊，每个人细菌比较多的地方不同啊，所以玉林哥是怕脚会生病。生活习惯观念。我才怕我生病嘞。
我觉得是生活习惯，其实感觉虽然很小，可是你久久见一次面的时候不容易吵架，因为你可以偶尔配合一次对方，你不会觉得委屈。可你住在一起之后，如果你每天配合的话，很容易委屈。像我之前的话，就是我前男友，他是喜欢周末的时候跟兄弟出去喝酒的人，然后可能我是周末可以，他是1到日几乎天天都要出去喝酒的人。那我又是一个平常喜欢早睡早起，就假日才想放假，所以那时候就变我们常常吵架。可是同居之后呢，他就会发现说，我是喜欢1到5在家，那他就配合我，尽量1到5的时候，我们就在家吃点晚餐啊，追剧。然后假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说他要他自己的生活习惯，我就陪他出去跟兄弟喝酒啊，这样子，然后就会变得比较可以合彼此的生活作息。对，因为我觉得还有一个重点是试婚这件事情很重要，你不会说，比如说我跟他在一起3年多，然后我们终于决定2个人要步入婚姻之后，才发现睡觉第1个晚上，然后哇，你的打呼跟打雷一样，我的妈呀，对，这很可怕。比如像打我就是，呼声音跟摩托车一样。对，像我就是有睡眠障碍的。我就是没有办法忍受旁边有一个翻身像地牛这样在动的。如果你试婚，然后你发现这个人的习惯跟你不同，你会跟他分手吗？我之前就有交往过一个男朋友，他就是我后来发现他打呼打得跟打雷一样，但我们没有住在一起。然后我就建议他说，那他可不可以去开鼻中隔的手术？因为他是其实鼻中隔弯曲，然后他就问他要不要去开那个手术，他不愿意啊，他就觉得说你要跟我在一起，你就是要忍受我这样，就算我们步入婚姻，我就是这样，那不然我们就分房睡，我们就买一个大一点的房子。那你说这样子的人怎么样步入婚姻？对，是啊，对，而且他这件事情会有这个观念，他别的事情也会有类似的观念。对，所以试婚他们觉得是很重要的。对面这边频频翻白眼，你看强你们强的的话他们一个字都听不下去。强强的白眼已经翻到后脑勺去了。我觉得今天你们要接受同居，你们就要把它事先想好，说个人本来就有个人的不同的生活习惯，每个人有不同的个性。你明明知道同居会有这些问题，那你既然同居，你就要承担嘛，你要抱怨什么？你就知道你一定要去帮人家收拾东西，你就知道一定会有生活习惯的差异，要打呼之类的东西，你就得接受这些啊！我老娘我就不愿意嘛，我就不愿意，我就干嘛使用这些？我东西我干嘛？我在家里面，我今天不洗澡睡了觉，我旁边也不会有人烦我啊，说我很瘦啊。我今天吃东西，我要叫多少东西来吃，老娘吃什么菜我就吃什么菜，对，你不会那个人旁边叽里呱啦的嘛？那我们但最好的方式，再跟你约到外面，或是呢，你要跟我过一个晚上，我们再约到外面去过一个晚上，这样也可以了解啊。为什么一定要同居了解，还会争吵到那么多的麻烦？我觉得这个是我不必要的，不必要的东西就可以省略，省略。对，我觉得快乐的。我觉得卫生习惯其实感觉很小，可是我自己就有个实例，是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们交往7年，然后7年的时候都是假日情侣，所以假日的时候偶尔出去旅行的时候，觉得对方习惯不一样，就像刚刚讲说，你就要配合我嘛，那女生偶尔就会接受，觉得男生卫生习惯不好。可是就在去年的时候，他们觉得要试婚了，要同居，可同居1年之后，他发现男生就是他可以3天洗1次澡，他可以今天喝醉的时候回家就直接倒头就睡不洗澡，可女生是喝醉回家一定要卸妆，一定要这个。1年之后，女生真的受不了了，因为这样就分手，那就浪费了7年。就是你7年前，你人生中有多少个7年？1个月3天不洗澡啊，我还1个礼拜过哎，这个还好吧？强强的意思是说太多，有时候要分开来住。西藏人一辈子洗2次澡。对嘛，这有什么好？我现在身高问题啊，我又不错。因为现在叫什么叫啊？同居的也能接受啊，请人来打扫嘛。你们惹到台湾疯狗浪了。而且刚刚你们有没有听到大牙说的都是在抱怨？所以其实你的同居生活就是不停的抱怨对方，那这样同居并没有比较好。再来就是你们觉得提早深入了解对方，提早磨合生活，其实你们就是提早进入爱情的坟墓。没错，太有美感，太透明了。应该是说大家都觉得结婚了就是爱情的坟墓，那如果你只是在恋爱的时候，你就应该享受恋爱，而不是交往了1个月半年说，那我们来住在一起吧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恋爱跟结婚要分开来？